妹妹，来看宝宝啦。这是谁呀？汤圆儿，小汤圆儿。这一个个肉嘟嘟的都开始出去玩了，越到半夜越兴奋。小五妹，你不出去玩啊？这两天你也乖了，出去玩吧，去。哎呦，这谁这么疯，还跳呢？哎呦，这两天学会上厕所了，刚一个月。一到半夜十二点就兴奋呀、哎呦，妈妈回来了，奶妹总怕他们钻在那个缝里面去，老觉得他们缝里有他的孩子，老想钻进去找，但是都被我堵住了。妹妹，那里没有。乖乖，你在吃猫砂吗？哟，好吃不好吃啊？老大跟小胖虎在那边玩呢，小胖虎的儿子老二，那这个是老大，大王子是个小长毛，圆嘟嘟的。不跟妈妈玩了，小妹妹妹妹妹好幸福呀，大宝来啦，大宝你干啥来啦？跟小弟弟妹妹玩玩吧。那个是你妈妈吗？快去，大宝来，那小弟弟跟你玩，来跟大姐玩啊，跟大姐玩吧。这是这样就睡了，他妈妈真亲啊。你又看家去了啊，乖乖，不是乖乖。